啊，洞穴可以看一看木刺的部分了哈。好，同学，我们看一看我们的进度啊。同学，基本上啊，我们呢、啊、就是这个纸质概要已经全部完成。同学，我们直接就进到来观止概要了了。好，那么呢，我们来到上一堂课啊，在观止概要之前呢、啊，我们有提到五种神通了。那么呢，就五种神通，就是所谓的神变通，然后呢，就是神变通、他心通、宿住随念、天眼通这样子。最后一个呢是漏尽通，好啊，观之该要清净的层次，来，请静妹读一读。于观业处清净之要，清净之该要有七：一、戒清净；二、心清净；三、见清净；四、度仪清净；五、道德刀非刀之间清净；六、行道之见清净，气之见清净。结二十二支柱读说明，这气精进必须次第成就。第一层次的清净是跟上一层清净的基础，第一层次的清净相等于三学的戒学，第二层次相等于定学，较高的五个层次相等于慧学，首六个层次属于世间，最后一个层次则是诸处世间道。好，感谢。来，同学可以就是先画重点。同学啊，你们一定要报上大名喊道，原因是因为啊，师傅有点名的，有时候你们报名费要退费，要点名，所以呢，你可以，除非你迟到，不然的话，你一定要报到哈，因为你没有报到，我会忘记的，比较难记得哈，谁到来这样子哈。好，来，同学看一下，这边有表九之一哈，我们看表九之一啊，同学，这个就是所谓气清净的表九之一哈。那这个表啊，哈，在二 D 堂上课的同学啊，有时候我们是用舍利塔来显示的了哈。那这一个呢，它是有一些根据的，它是来自一部阿含经啊，叫做《气清净的阿含经》啊，所以这个就是一般上啊，我们找庄春江，因为呢，他把很多阿含经已经就是做上注解了，所以会非常容易的啊。所以我们看一下就是气清净啊，哈，啊，这个汉译中阿含的哈，气清净啊，来我们看一看。中阿含第九经啊，他没有非常一下之间的找不到哈，中阿含第九经啊，好，来同学看一看了哈，
关于啊这个汽车经师，它其实啊主要就是说明两个尊者，一个呢是舍利佛，一个是满慈子哈、哦，一个是舍利佛，另外一个呢好像是迦旃延哈、哦，那没关系，总之是有两位就对，有时经论啊会说的不大一样的。那么在这两位里边，对不对哈、哦？他们要进行个对话哈、哦，那么对话就是主要谈起哈、哦。到底啊，你是如何啊证得圣道的？这样子主要是问这个课题哦，你是如何证得圣道的哦？那么呢，那么呢，就是有人这样来回答，他说哈、哦，那就是他问他就说，你是通过戒清净来证悟的涅槃的吗？哦，他说不是的，我不是通过戒清净。那么请问你是通过心清净来证得涅槃的吗？哦、他说我也不是通过心清净、哦、过了一个个来问，请问你是通过自见清净而证悟涅槃的吗？那么他说、哦、不是的，我也不是通过这一个什么自见清净而证得涅槃的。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情况的呢？明明是应该是去精进，到最后啊是舍利塔的塔顶才对啊，同学看一看啊，明明啊，哈啊，就是七清净这七个啊，哈啊，就是由塔基戒清净开始，然后呢，达到塔顶这边。那么呢，按照刚刚经论所讲的哈，那么基本上是上面的最高的这个第七的自见清净是属于出世间，你会看到涅槃。那么其他那些全部都是世间的。那么呢，第一个呢，这一个呢，戒清净是戒来的。然后呢，心清净是定来的，后面那五个属于慧来的、哦、那么一般上啊，这个慧啊、哦、就是从见清净开始到自见清净开始，这个啊是作为慧的话呢，是对慧啊有更深一层的去说明了、哦、那么到底什么缘故突然哎又不成的嘞？好，韦看不到名字哈、哦，韦轩哈。哦，你认为是什么原因呢？啊，韦轩啊，猜猜看。不是很清楚。不是很清楚。好的，那慧君呢？啊，慧君，你认为是什么缘故啊？因为乍眼看明明是就是这七个，这么他有时候又不是的嘞，他是不是有一些好像看戏这样有一些特别的一些原因呢？不确定。你不确定好，好的，来同学，谁愿意试一试看？请 Zoom 举手一下。谁愿意试一试看？好 ，OK， 好，我看一下。这边呢，谁自认呢蛮喜欢看戏哈、哦？你看戏啊，多数猜得中的哈、哦，请你 Zoom 举手一下。你喜欢看戏、看电影啊、看连续剧的好，多数猜得中剧情的。来，这边有谁啊？啊，慧斌，好吧，那慧斌这样的话来。请你试一试回答看。好啊，什么缘故啊？你当着连续剧来看的话，为什么明明可以他又不能？师父啊，这我想他是应该是证悟了吧，因为他是证悟了，他就没有前面的那个所谓的哪一个了啦，没有说错、对不对？好对 OK， 好的，很抱歉给你猜错了啦。OK， 好好啊，他其实真是来讲啊，哈，真正缘故呢是辗转，他有个特别的用词就是辗转。来，同学看一下哈，所以呢，他答案还是有的，不过呢，他是用辗转两个字，所以同学看一下哈，好像这个七情境本身，对不对哈？我们看到呢，就是这一边呢，两个人对话，一个呢是满慈子，满慈子就是舍利弗来的哈。然后呢，接着下来呢，就是还有一位啊，哈，看一下先了、啊、哈，不，舍利弗，满慈子是另外一位来的哈，我记错了哈，满慈子，看一下先了、啊、哈，是谁呀、啊？哦，是富楼那来的哈，同学，满慈子是富楼那来的。所以呢，从这里的这个对话里面呢、啊，他其实就开始问起七清净了、啊、那么呢，前面那些都是一些题外话、啊、过后你看到没有？他说戒清净吗？他说不是，
全部都不是。到最后是什么呢？他说啊，那都是不也，看到吗？他就问了，是不是心清净啊之类，都不是。到最后呢，他就开始有讲答案了，那么呢，他说啊，我是有七，他比喻啊，这七斤斤像七辆车，他其实每一辆车啊，需要七辆车辗转才可以抵达得到目的地这样，就举个案例，他的意思是，比方是说啊，同学啊，你好像是要来，就是说，比方说你要来二地这样啊，表示你走路来二地，那你走路来二地的话，是不是你不可能啊，就是一下可以就走，你一下走来啊，就有点远哦。我看我要用个比较好的譬喻啊，那交通工具辗转呢，一般上啊，就是比方是说啊，现在就是我要过去英国这样子啊，那一般上我过去英国呢，首先就是呢，我必须要先坐车到石邦机场。OK， 比如说比如说我要到印度波迪盖亚，那么首先一定是我要坐车，然后到我们的 KLA 机场，那么是第一趟行程呢。过后呢，我在 KLA 机场，然后呢，我必须坐飞机在 New Delhi 下机。那么在 New Delhi 下机之后，对不对？过后呢，我还要再坐一个交通工具才可以到的波迪盖亚。所以呢，意思就是讲啊，我不是通过第一趟行程到。我也不是通过啊，从 KLIA 啊飞去New Delhi 到，我也不是通过 New Delhi 啊飞去摩迪盖亚到，而我是通过啊这四个行程啊，不断的辗转而到。所以呢，我第一个行程完了，我就必须要舍弃掉这个交通工具，再换第二个交通工具啊，这个就是弃车经的意义哈。来，同学可以抄下一下它的出处哈，《北传中阿含》第九经。可以写下哦，南传中破十四经，你就抄其中一个了哈。那么今天随喜功课呢，就让同学读一读这个中阿含第九经哈。那么呢，好好的去感受一下，这个就跟气清净有关系了啊。所以这个呢，连我们的看戏啊的大王都会猜错哈，可想而知，这个是蛮有深度的哈。好，同学，关于这个气清净本身呢哈。就是同学这七个啊，请你找出你的图表，然后如果是你已经比较熟悉的呢，你可以的话把它背下来，那你不够熟悉的话呢，请你重复啊，看它三遍到五遍呢，就这七个 OK 啊，这七个哈，来，那同学可以开始背诵了，背好了请 Zoom 表态。金妹，你举手有问题是吗？什么问题？你来先请问哦。师傅啊，师傅，这个最新的讲义哦，我们没有哎，因为我的、我想起来了，因为我当时啊，就以为你们全部可能读的有记啊，就已经走掉了的。结果呢，我们今天到会哦，二十几个还读到几处啊 ？OK 好、哦。当时不应该小看同学，应该是认为同学可以读得完。好，没关系，那这样的话哈，同学待会师傅再补发给你们。OK， 好，那同学就是请你就在这边先进行背诵了。好，来这七个情境了。好。好，来，同学可以你重复读它三遍，或者是呢通过背诵都行好了好了，就可以送表态了好。师傅这边马上就 send 给同学马上处理。那同学，如果你有 WhatsApp， 你可以稍微准备在电脑那一边。那么呢，现在就马上寄给同学了，你就马上就收到讲义了，可以稍微 stand by 一下，好了，同学
好的，图博你可以下载了了，好，在你的 WhatsApp 那一边哈。好，两位好了了。好，四位好了，我们今天有27位同学，我们过半再继续哦。好，来，同学已经好了，来，我们看一看了哈，这个七情境啊，其实啊，哈，你在 somewhere 也是有读过的哈，国风，请问你有印象，你是在哪里啊，有读过这一个七情境吗？记不记得哈？哈哈哈 ，OK， 不记得哈，美玲呢？美玲在哪里有读过美玲啊？不记得，不记得，好好。那这样的话，就秀燕呢哈。师傅是不是在我们静坐入门的那个静坐的第一步？啊，来，同学掌声鼓励。哎，对对对，因为当时啊，还记得吗？师傅只是叫你们背冥想，但是就不做解释，对不对？好，因为我们在静坐入门呐、啊，主要是谈定嘛。过后呢，我们就谈会，过后呢就结束嘛，对不对？好啊，那么那个会的时候啊，只稍微背一背啊，所以就是秀业了，就是哎，可以留到一些印象。所以我们有些同学是完全没有印象的，因为有时文字啊，好，那么呢你就重复读一读，好啊，所以就这个缘故，为什么要同学自己做总结跟复述啊？就是加深印象，好，好来，同学看一下，好，这个呢就是七情境的部分来的。那呢我们就回去之前呢 就是我们的内容哈。好，这个刚刚已经解释完了了哈，关于这个七情境的啊。好，然后呢接着下来呢我们就去到所谓的三相的部分哈。好，三相哈，有请就是全海读一读了哈。三相啊，三相是无常相，苦相与无我相。接二十三，这诸都说明无常相是生灭以变异的呈现方式，即在成为有之后，再变成不存在。苦相是不断地遭受生灭。逼迫的呈现方式，无我相是不受控制的呈现方式，既人们都能完全地控制名色法。好，感谢你来，就是同学，就是你有讲义的话，对不对？好，
就请你就是读一读。等下，这边一定要配合这个才完整哦。来，有请就是海玲读一读十种观智了哈。十种观智：一、思维智；二、生灭智；三、坏灭智；四、不为智；五、过患智；六、离厌智；七、欲解脱智；八、审查智；九、行舍智；十、随顺智。结二十六三解脱，三解脱是空解脱、无相解脱及无愿解脱。结二十七三解脱门，当知三解脱门是空随观、无相观随观及无愿随观。好，感谢。来，同学看一看了。好，有讲义的请先画一画啦。好，那么没有给到的同学，同学师傅刚刚献给你们的已经画好了的了。好，待会再印出来。好，它都很简单，很简单，很简单这个 part 哦。空无相无愿哈，来同学看一看这里哈。那么呢，在这个图表里面呢，当谈到这个无常苦我的时候呢，哈，基本上来讲，无常无我本身呢，它是有定义的哈。这样子讲，它有下定义哈，意思就是说啊，哈，无常苦我呢，其实在佛教里面呢，是老生常谈。但是这个无常苦我本身啊，这三者是它有它各自的定义的。那么就所谓无常啊，就是指它在生灭变化的意思。那么呢，所谓的无我啊，意思就是说呢，它本身没有你不可以控制它的。然后呢，到最后呢，就是无常苦呢，苦是指不断的变迁的意思啊。那么呢，同学啊，这三者啊，如果是按照阿毗达摩来说啊，它都是回归到去啊。观察最微细的你的物质跟精神的时候去谈，你的物质跟精神观察它最微细的时候的变化的。不过呢，这个无常苦我因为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去到观到那么微细的精神状态，所以在佛法里面我们也是用来观察我们世间种种的一切。比方说现在 COVID 进来报章刚刚在登罢了，就是那个格兰大那边已经是病床没有了，他们呢是用那种急救的那个担架来放病人，所以一般上的佛教徒我们看到这些都会觉得，哦，他东西都在生命变化，人明明好好的，可是进去就死掉，然后呢，所以这些都是属于生命变化的现象，比较粗的。那么呢，常常思维这些生命变化。那么呢，今天报章又讲，如果是说这个 COVID 了。就是这个 lockdown 继续下去的话，大概有100万人失业这样子。如果是没有救济好，那我们可以看得到明明一个经济，非常好的现象，结果呢就是这件事情，哇，就突然出现一个大萧条，很多店铺关掉，所以呢明明看到一个很繁华的地方，就表示说，我们看到就是有很多店铺，比方说这里，看哪，我们看到很多比方说 shop lot 这样子，周围都是店铺，但是呢一个 COVID 过后很多店铺很多都关掉了这样子。那所以刚刚师傅有看个短片，那个短片就是提到 tsunami 的。那么那个 tsunami 呢，它主要是采访那些2004年已经康复的家属。那么呢，这个 tsunami 也是的，当它一挂起来的时候，尤其是南亚海啸挂起来的时候，斯里兰卡还有呢就是斯里兰卡还有就是雅琪还有就泰国布吉岛，哇，他们也是一卷起来，整个都夷为平地，所以呢那些很多新患者，也是在从中里面学习到，就是要更坚强活下去，觉得自己很幸运。那现在我们这个 COVID 到来了，也是，这些呢当我们身历其中就感觉得到那个世事的无常的变化。因为同学很多时候
我们活在这个世间、哦、都会感觉一切东西、啊、都是永恒不变，我们都会、啊哦、很喜欢东西不改变，让它停留保持不变、哦、那么这些外在的无常的到来、哦、哇，就像 tsunami 还有这个 COVID 就让我们感觉哇，这个无常观、啊、的确是事实来的、啊、意思就是讲、啊、一切的事物、哦、来我们看一下、哦、一切的事物都是在生灭变异的，然后呢它都是生灭必破的，然后你不可以控制的，我们就是没有真正看到这些真相的缘故啊，所以变到呢我们呢都是很想要控制一切，那么呢对于我们的身心、哦、我们都有、哦、希望它不改变的一些常见跟邪见、啊、希望它永远不要改变、啊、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痛苦的根源来的、哦、那么呢你说这个无常变化有没有好处呢？应该啊也是有好处，因为就是无常变化的关系，所以呢、哦我们呢、啊哦就是可以啊、哦就是尤其是像就是因为有无常生命变化的关系、哦所以呢、我们很多农作物、啊哦、都可以结成得了果实了、哦、如果没有无常变化的关系，花没有办法结成果实，也因为无常变化的关系，随便到一个空地、啊哦、可以架构了高楼大厦出来，所以这也是、啊哦、和无常有关系，也是叫无常。所以无常、啊、其实是有正面的也有负面的。怎么讲无常有正面跟负面呢？来同学看一看、啊、比方说像这些这样子。好那么呢就请就是请慧君开麦就跟着师父读，其他的人观着来读。我们看一下行道之间清净，道非道开始读。师父读一次，你跟着读一次。思维字。思维字。生灭智，生灭智，坏灭智，坏灭智，部位智，部位智，祸患智，祸患智，厌离智，厌离智，欲解脱智，欲解脱智，审查智，审查智，行舍智，行舍智，随顺智，随顺智。好，第二遍了。大家记得跟着读哦，你们的话你关着麦读出声，耳朵听到是最记得的。思维字，思维字，生灭字，生灭字，部位字，部位字，过患字，过患字，欲解过患字，厌离字，厌离字，欲解脱字，欲解脱字，审查字，审查字，行舍智，行舍智，随顺智，随顺智。好，这边韵律想问就问你看，你从这边这些名相看来、哦、你感觉它是正面多还是负面多嘞？从它的 名相看来你觉得嘞？感觉好像是对治不好的这个形态或者是心境的部分。嗯，不是，你那名字听来是正面还是负面的感觉上？前面看起来比较负面。对，所以同学这是一个很奥妙的地方、哦、为什么你们佛教会那么负面的呢？有些人会讲你们佛教很负面、其实也是有点关系的。但恰恰其实啊、我们这个不称为负面，我们称这个现象叫做如实观照。怎么讲啊？比如说我们人呢、啊、会病嘛，病会死嘛，那你怎么可以说我负面呢？因为这个是事实来的嘛，同学可以理解嘛。好，所以呢，其实啊，这个东西，所以这个现象啊，但是我是觉得是运用的问题了啊，因为啊，当我们呢、啊、太过爱着啊，对一切东西太过爱着，不能够舍弃的话，那我们看这些这样的真实的情况，可以冲淡了、啊、我们对事情的爱染啊，尤其是母亲啊，对儿女的爱这样子。那么我们男性对事业的爱也是，那么看到自己无常是当你放不下的时候啊，而产生烦恼，这个可以协助放下。但是如果 同学啊，你正在跑事业的时候、啊、哇，你在事业要往上冲，
结果一天到晚跟你讲无常苦我变化、哦、你就会冲不上去了的。所以同学就这个缘故啊，有时我们谈这些、哦、是要看对象来谈的，要看对象来谈的、哦、那么呢你用的不对的话、哦、同学、啊、他就会变成毒药的，这同学可以理解吗、哦、那有时候啊我们了解，但是我们不会一天到晚挂在嘴边，原因是因为、哦、我们有很多东西、哦、必须要看到它正面的一面，才可以让我们、啊、更积极的活着，尤其是要看到希望、啊、所以呢如果是、啊、这个同学你一定要知道你现在学这个、哦、是站在解脱的立场。那解脱呢成佛之道是三乘共法，这些其实、啊、主要的对象就是有厌离心的出家人跟在家人、啊、那同学如果你还没有说要行个解脱、哦、你目前觉得、哦、你还需要打拼事业，你还需要把东西做好，你还是需要、啊、生存，你还需要蛮多的事情、啊、要做 planning， 那这样的话同学、哦、这些呢你是学来放着，到未来、啊、就是时间到的时候需要的时候才拿来用的、啊、所以同学这样的话你就不会给它搞混掉了的，这同学可以理解吗、哦、所以佛法呢一定要找到恰当的位置、哦、来、学习运用，才不会说、适得其反的、哦、这样、哦、好，来同学接着下来我们再看一看了。好，这个呢就是所谓的这些是行道之见清净的内容来的、哦、那么呢就这一边呢就是三随观，就无常苦无我，刚刚同学知道了，那刚刚同学也读过了这一些、哦、那我们就来到、啊、清净之分析、哦、意思就是讲、啊哦、在舍利塔要达到这个塔尖，对不对，它一定有底层先做起的，那底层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戒清净来的。好、啊、那这个戒清净呢就是呢接下来、哦、先请一请就是请佩仪读一读了，戒清净如何、哦、戒清净如何，戒清净包含了四遍清净戒，一别解脱律，一戒，二根律仪式，根律仪戒，三佛命偏境界，四自具仪子戒，这四种偏戒清净戒是以比丘之戒而说，别解脱律仪戒，别解脱是比丘必须遵守的基本戒，此戒一共有轻重不等的二七条戒，完全遵守别解脱则被称为别解脱律仪戒。根律仪戒是指以正念防护根，在遇到外缘时不让心直取可喜所缘，也不让心排斥不可喜所缘。佛命偏境界是有关比丘获取生活必需的方式，它不应以不适合比丘的方式获取必需品。自具衣自戒是指比丘必须用以衣食住药四种自具或必需品之前及当时与之后，适当的审查运用他们的正确目的。好，感谢，来同学请先画重点了，你有讲义的，画完请送举手一下。有点要把麦关掉啊，你讲什么都录下来了，好好，读完了要把麦关掉。好，感谢，同学可以高抬贵手了。来我们看一看啊，好，这一边呢戒清净本身，对不对，好，他讲啊，这些是依比丘而说，同学比丘啊就是啊，我们出家中就是比丘了，
不过如果用在比丘啊，就比较不恰当，因为我们这边在座、全部是在家人。那么呢，所以这个舍利塔其实、有包含五戒在里边，所以我们站在、居士的立场来谈呢、邵同学，第一个呢，就是别解脱利于、如果我们比丘戒呢是270条戒、同学270啊、因为我们可能有同学短期出家、我不要给他吓到、这270条，其实啊也是戒定慧的、东西来的、也是离不开戒啊、定啊跟慧的内容的、所以呢，它其实啊所谓的、戒本身、主要啊还是离不开下面的四个范围，227条可以开的比较细，也离不开你们的五戒了。那么同学，其实我们的戒律一般上是两个角度，第一个呢就是为了要烦恼的克制，所以这个是不管是2000年前到现在都是一样的。举个例子、为了避免呢男女的情况发生，所以我们戒律里面有提到说，一个密闭空间、不要有一个男一个女，更何况是住家中。那么呢，这个在古代是这样，到了近代，表示说一辆车，我们也是避免一男一女的、因为呢，一辆车一男一女的话、即使是你不出事，你修道很好，两个修道很好，可是外面的人看了、他们会讲闲话的。那么呢，不只是我们，即使是两个居士啊，如果两个其中有一个已经结婚了的、那么你偶尔一次在一个密闭空间在一个车上没有关系，但如果经常的话、人家也是开始讲闲话。所以就这个缘故呢，我们、都会这种戒律的东西、都会避免呢、不过当然呢，我们戒律有些东西、可能会 outdated、就举个例子，我们讲哦、就是那个波啊，你不能够、有多过两个这样子，不能够超过一个、这样哦，现在这个波都没有人要啊，我们就没有托钵都不要啊，所以啊，他就在我的情况，像三十分的情况就用不上了的。反正应该是什么呢？啊，现在的人呢、可能比较爱做的应该是 iPhone 啊，对不对？比较 update 的电脑啊，应该是这些东西。所以呢，我们呢有时纪律没有讲明但是时代改变，你要跟着它来进行改变的，不能够又自持回。因为呢，以前当初的戒律啊是农业时代，所以在农业时代、衣服是奢侈品，然后呢，这种钵也是奢侈品。那在那个年代，到了现代啊，哎呦，你们千万不要送钵给我，我都怕。有些人多到、拿钵来种花，你知道吗？那就多托就拿来当花来种哦，因为他用不上，因为我们不是每个人都托，每个法师都托钵的。好，那么回到去啊，居士啊，什么叫别解脱利于啊？别解脱利于，同学就是你们的五戒，就是啊，你持一条，你就解脱一条。比如说你不杀生戒，同时你就是护身。那么你在护身的时候啊，你的内心就很清净。那么呢，你内心清净是，你就会从这一边啊，得到那个善法。所以呢，持一条就可以得到一条的解脱跟清凉。因为啊，如果你啊在这个善法该做的时候啊你没有去做的话、你可能会后悔的。举个案例，进来 COVID 了、前个礼拜哇非常的缺血、呼吁大家去捐血。所以听到这些消息啊，你不去捐的话，你可能你会很不安的，会甚至难以睡觉的，一定要去做了才安心的。请 Zoom 举手一下，有哪一位啊、听到说捐血，哎呦一定要去捐，不捐不行的。都会很小心去捐，有没有啊？哦，没有啊，哦，不在这里。我们二地有些同学啊是非捐不可的，所以同学这个就是啊，我们讲啊，你就是这个是跟布施有关，也跟护身有关，就是持一条啊就得一分的解脱了，不然的话你会很丢地的，这样子。那么到了现代又不一样了咯，那么到现代你应该要打 vaccine， 因为啊你不打 vaccine 的对不对？过后啊你自己感染了哇，你会传到给你家人、那时候你会后悔不已了、所以同学一样、都是会、同样的道理来的、所以呢这个也是顺别解脱戒了。到了现代、就是说你打 vaccine 本身，你把口罩戴好，你有勤洗手、这些就是在这个 COVID 的时代、都别解脱利于你有持的话你就安心这样子、不然的话你传染到给别人、别人会责怪你，那么呢你家里的人也会怕心惊胆战呢。所以呢这是现代版的别解脱律仪、第二呢就是根律仪、根律仪是防护诸根呢。那
那么同学啊，就很多时候啊，到像现在是 internet 时代哈、哦，啊，同学都在家里对着电脑啊，基本上我们的谷歌啊，因为啊之前啊多媒体的的条规的关系，基本上我们的谷歌没有 scan 过的啊，就是什么东西都会出来的 ，setting 也是自己 set， 所以同学就留意跟律仪了，因为呢，如果是你去了不适当的网站了、啊、哈、哦，过后呢。自己就会容易犯上贪嗔痴了。那么呢，在网页除了说色情以外啊，也有暴力所在啊。那么有时候打 game 啊，或者看戏都好哦。如果是有过头的话哦，都依然算是跟律仪的哦。那么网络也可以赌博嘛哦，啊，大把东西可以做哦。啊，除了喝酒不能够喝啦哦，在网上不能够养生的嘛，对不对哦？但是赌博可以呀、啊。然后过后呢，就是看一些电视剧啊、就是偶尔看娱乐没问题的，但是就是你追得不停啊，这样或者是太过沉溺在那戏中这样啊，这些都是属于跟律仪的范围哈、啊、所以同学在家里哈、啊、其实啊，我想问问你们哦，谁觉得啊，在家里对着电脑哈、啊，比起以往工作，虽然工作你也是面对外境，你要做车间 customer， 其实在家里面呢，你觉得 self discipline 啊是？更难做到比起上班的，请你松举手一下，你觉得更挑战的、啊、有谁觉得在家的 discipline 是更难办到的？ OK， 哇哇，九位哦，十位哦，哦十一哦，哦十二就会过半了啊，十三位哦，同学你看到吗？你看我们已经过半同学觉得啊 self discipline 更难呢。好，感谢各位同学可以把手放下来了，看到吗？所以同学如果 self discipline 很难的话，你可能跟律也会很难，所以就这个缘故，我们有些同学、自动发行的说啊，我想收八关斋戒能不能啊、哦、我觉得好，当然啦、啊，你自己愿意发行，因为啊你是八关斋戒对不对，你在家自己收的话、哦、你是对菩萨立下誓愿，它是不正式的，但是你愿意啊、哦自己就是立下这个决心的话哦，就非常的好。不过同学是这样的，我觉得啊，好，这一个啊 self discipline 呢，回到去根本还是在于你有没有道德或者是解脱的动机所在。我这边蛮吵，我关一关门先，同学。啊、同学、啊、就像在佛法里面这样、哦、那佛法里面同学如果你本身、啊、你的道心很坚定、哦、你一心一意、啊、希望、啊、这一辈子、啊啊、可能要证四禅八定还是证涅槃、哦、同学如果你这个决心很强，又或者是、啊、你会觉得就是说、啊佛法那么难闻，我必须要奉持维持内心的善法，如果你很强的话、哦、基本上你 self discipline 自然会强的，你了解吗？所以有时候、啊、同学你觉得你的 discipline 很差对不对，一回到去就是问你自己，你的道心会不会比较弱，会不会说你觉得啊，你对于修道其实一般了解，不然理解一般不理解，然后你对于因果业报啊，对于来世投胎到哪里啊，你会不会其实知道了但是不深刻，因为啊，如果你很深刻你很坚信、啊、你很怕来世投生到恶道的话，基本上你比较会 self discipline 的啊、所以同学啊，因为啊，现在大家都是自己顾自己，所以回到去啊，你对佛法的认知那边来确定你后面啊对此界的精进啊，这跟上班一样的，同学像 work from home 哈、啊，那么呢，老板很怕哇，你会偷懒这样啊，所以呢，就这个缘故哈、啊，如果啊一些老板啊很喜欢呢、啊、给员工一些股份的，因为呢你有股份的话，你就是也是。公司赚钱你也有分，那么呢公司的毁灭你也有分，所以通常这类的人啊好啊，因为他有归属感的关系，他会更勤劳精进做工的。又或者是和你觉得老板对你很好，你要报答老板对你的恩惠啊，或者是你很有这个想法，那这种人一般上不会懒的，否则的话哈都是做起来啊都是有心无力的。所以这个根律啊是回到去啊你本身的道心要坚定了，好啊，所以同学你把道心把它培植够稳定它好，那么呢它自然呢会坚而不摧的，你试试看就知道了了，好这样子好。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再看第三，就活命偏精、就是你的生活方式必需品的方法了，好
那么呢，这一个呢，一般上同学跟你的置业有关呢。所以同学，你的置业啊，如果是现在哈、哦，你有就是牵涉到煞刀寅旺九啊，啊，都算是邪命了。那这个老生常谈哦。那么呢，这个邪命啊，就是在网上啊，比如说你搞这些 money game 啊，还有就有几样啊，第一个就是呢，你去跑那种直销，然后呢，他就是找一些产品啊，不是真实的，然后过呢，就是以金字塔的方式找 member 招进来要他付钱啊，过呢付那些产品卖的贵贵，用一些假的认证啊，同学现在哈、会很流行以这个方式来跑动的，所以同学要留意这一些哈、你不要不小心卷进去而不自知，过呢等到啊你做到 manager 才发现哦，这个原来是啊。所谓的这种假的，这就是这些这样子的金字塔来的、哦啊、或者是我们讲啊啊庞氏骗局啊，庞氏骗局就根本连产品都没的。那金字塔的呢，其实有些有产品，它这个 system 是好的，不过就是要看它如何被运用。那么那个庞氏集团连产品都没的，那同学要留意。还有一些啊，就是啊卖课程的同学你留意，就说你付我笔钱，我教你如何赚钱，同学留意，可能这些是骗局来的。啊、可能他东西、啊、不那么值钱的，但是他收到你好几千块啊，过那些东西是普普通通啊，同学啊，又或者是说啊，你来投资我这边，我给你是20%利息啊，一般上的人会这样讲哦，如果是这样的话，你有没有把这个身家投进去来赚那个钱来应我啊？有矛盾的。那么既然呢，你有本事啊，可以通过课程可以赚钱，你何必又需要又介绍给我知道？你介绍给我知道，那这样我不是抢你的饭碗啊？所以这些都是有矛盾的，所以同学要留意这一些哦。目前在网络的世界啊，所谓的邪命啊，哈、哦。跟这些有关，那么有一些其实已经有法律的管制，有些还没，因为它太新的关系。基本上师父讲这几项啊，在因为美国 internet 啊比我们早啊，已经早就出现了这一些，所以同学尤其是啊，你是under金字塔制度的，你做 part time 你需要留意哦，因为他是 member 要付一笔钱，产品要付钱，他 member 凡是那些需要你进来啊付钱给他的那些就要小心。那么接着下来就看他的产品。看看他到底啊，这个产品是不是真实不真实，还是说啊，是这个人是个圈套，他就等很多人进来聊，然后他赚了很多钱，因为层层往下过，他就溜之大吉。所以同学你要去留意这一些啊，当你加入金字塔制度的时候啊，这就是跟现代版有关的邪命呢。那么呢，其实啊，这些邪命啊，有时候也是有灰色地带的啊。像师傅进来哦。我前阵子还是有去巴萨买菜的、哦啊、同学你们知道吗、啊、比如说这个是巴萨对不对、哦嗯、那么在巴萨、啊现在lockdown 都好，但是依然巴萨是可以 买菜的，但是、啊、这一些、啊哦、外面的是禁止了，那么呢必须是里面的、哦、在里面买菜这些才是合法的。不过呢，在 lockdown 之前呢，其实这些外面的这些、哦、都是有人摆档的，但是 lockdown 的时候是不能够摆、哦、不过师父发现、哦有一些人是他就是这样、他就、把车打开，然后呢就是呢就是等你上门等你路过的时候买，然后呢如果有人取缔，马上车门关下，这样就不算。所以同学有时候我们会发现、哦、有这些灰色地带。我有问过一些小贩、啊、他们讲，我讲，哎，怎么你不拿 license？ 因为啊，你拿 license 的话，对不对？啊，直接就是不用这样惊心胆跳了。他们说，哎呀，师傅，我已经十年都是这样了。因为啊，一般上啊，好的巴萨像安邦那些太子园的巴萨、啊，我不到我们来申请的。那么这一些本身哦，如果是有的给你申请，又是人潮太少，那我们都是宁愿是这样了。所以都是心惊胆战的，一来可能被充公货，这样有些就可能通过贿赂啊来继续这样过活。这东西一般上、啊、师傅也是觉得、哦、这类型的人呢、啊、也是福报不是很够的，所以有时候啊，如果你是常常啊处于灰色地带，包括是去外面啊洗大饼啊跳槽这些哦，所以也是鼓励啊你过后啊有机会做一些善事，勾回向哦啊，愿我来世可以早次容易早次合法。这样子的话、哦、那么希望来世啊，有来世的话、哦、也可以比较好一点、哦、啊。所以同学啊，你可以啊，我们可以正命啊，包括师父啊，
的饮食也是正确 来源，你们也是，是一个很好的福报来的。有些人、啊、就是没有办法捞正行，一定要捞偏门、哦、他才找不到吃的、哦、我有遇过这样的人、哦哦啊、他去算命啊，算命老一看他长了甲，哎呦，你这个手掌显示啊，你只可以捞偏门的，你捞不到正门的，很好笑，这样的人都有的，你知道吗，同学啊？他就是捞正门就找不到，是要偏门才可以行啊。所以同学啊，你可以正命啊，好、哦，可以找到三餐，要好好的珍惜自己这个方面、哦、啊。所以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了，好、哦。那么呢，这个就是正确的方式啊、哦。那么呢，有一些啊，像啊，我们常常看到啊，那些就是打电话来啊，哦、来骗局的那一些哦，就伪装啊自己啊是政府单位啊等等之类的哈、哦。那么这些后来啊，我看他们啊，就是检举的这些是，原来很多这一些、啊、他也是被骗过来的啊、哦。他可能呢、啊、就是在这边 set 他的那个总站骗中国的人。那么呢，这些可能也是拿两三千块薪水，也不太多的。主要是骗局啊，就是可能有些会给高薪他们这样啊，过后呢就是让他们呢、啊、关在一个地方里面，就不断的打电话，一百个中一个可以啊，骗得到几百千，他们就够回本这样。所以呢，有一些本身他自己啊也是被骗去的，自己也不知道也无奈，他们把他们关起来，也不给他们走这样啊。所以呢，这一些、啊、都是福报比较差哦，才会堕落这一些骗局哦。那往往有一些、啊、就是想到啊。钱不够用了，现在又落到了，就想到啊去投资，结果呢因为贪图利息高，一个礼拜可以啊赚180%的利息，知识不够，那么一进去了过后啊，他又给你种种的理由啊，你应该要选这个配套啊，或者你选错配套啊，你再选了就是他说哦，你要再付完这笔钱，我才可以把这笔钱退回给你，那么你又给了钱他、啊、他又不退给你啊，讲你要去找大耳窿借，一借啊就开始没完没了。所以那天报纸有一个、啊、就是他一不小心压住了600块自主这样的投资，到最后就是这样子给他搞来搞去，到最后加上大耳窿那边要8000块才脱得了身。所以呢，如果你不同学你要留意啊，有时你不小心进到这种骗局，可能你一时贪婪哦，丢了600块，可能你就算了，你不要再给，不要管他了，你再管他会没完没了的哦，他会很多理由啊、哦、不断的拿你的钱，那么你越陷越深，你不就更不愿意脱身，好、哦、有点像糖尿病这样啊、哦、你的手已经烂了，你要把它砍掉啊，你不砍的话它就烂得更多，有时你要果断的。所以同学留意哦，因为现在大家都在网站哦，这种骗局周围都是哦，所以一旦你也不小心哦被勒索，但是同学你马上要果断，马上不要就范。还有啊，我之前也看过啊，其实啊，他们有一些地方是专门的就骗局。那他们的骗局的方式就是哦，他可能会放一些色情东西引诱你啊，然后把你偷拍下来这样子。那么这些也是一样的，一旦你给了的话哦，会没完没了的。所以他们的方法是怎么样啊？我看他们的解决方式就是，首先呢、啊，这些人呢、啊，他一定威胁说，我把你一些不雅的东西啊 ，po 去 Facebook。同学，你这个时候马上去 YouTube、Facebook， 马上去举报他，不要停的，不断的举报他。他一进来，马上去举报他。因为你给钱了之后，哇，他会没完没了的。你去举报他啊，不断的举报他。然后过后呢，接着下来啊，他网络啊有一些啊是付费，你出钱给他们，他们会帮你哦，去 set 这一些东西，这样哦，会就是把你挖出东西，把它洗干净，不过可能那个会很贵，所以同学这些网络、啊、一旦呢、啊、你进到圈套哦，如果保护自己哦，同学你得空要去看一看，好、哦，可以投诉 MCMC 啊、多媒体啊，还有这些本身来 block 掉啊，让他没有办法扩散这些东西，好、哦，你一就范就完蛋了的，他就是看到啊，你会怕。他说、哦、我会在 Facebook 把你这种东西 po 上去，你会怕，所以他就无止境的勒索你了的了。好，所以同学要留意、哦、因为现在大家在这一边、哦、那么这些邪命的人、啊哦、他就会想尽办法、哦啊、做这样的事情了、哦、好、啊、所以同学你要有正念、哦、在网络世界你不要警察大错，那就 OK 了的。好、哦，好、然后呢就接下来我们再看一看了，就是下来啊，活命偏经过就资具衣子了，那就是你的衣食住要啊，是为了修行，不是为了好看啊。那么一般上啊，我们呢吃东西啊，除了就是吃饱以外啊，我们这个社会啊，一般上可能呢，还是会牵涉到要好看啊，
吃了啊，身材比较好，苗条啊，皮肤比较好，一般都还是会有这样的倾向。那同学，如果你本身呢、在这段期间你打算要修行的话，你就一定要避免呢、就常常告诫自己，我这顿饭吃了是维持是神最基本的维持，那这样的话就不会要求过高了。那么呢，现在啊，其实现在吃饭哈，也可以成为一个很伟大的使命，就是啊，其实我们的素食馆呢、，Gajara 关掉了哦，暂时关一个月，然后 Sri Padang 已经又关掉哦，那天我收到 WhatsApp 啊，所以呢，现在哈，你偶尔吃些外卖啊，也是个很伟大的事情了，不过外卖都会贵一些哦，所以同学你偶尔 budget 一下，你 budget 得到多吃几顿外卖，确保这个外卖也要健康的啦哦。现在目前最伟大就是做这样的事情了了，帮助这些餐厅可以 survive 得到哦，帮助更多人呢可以生活可以生存得到哦，所以到了现代哦，就是吃饭呢哦，订外卖又变到是一种啊善举哦，如果你的动机良善的话了哈，好啊，这个呢就是和这边有些关系的。好啊，就是跟律仪跟活命骗经这些。好我相信各位同学有些在网络上蛮有经验的哦。好这边有谁还可以分享一下，提醒同学啊，现在在网络哦，你如何就是吃好你的跟律仪，以便自己更小心，或者是有什么活命骗经啊，他要套你进来。过后呢就让你啊哇损失更多钱财。还有谁要提醒大家分享这个部分吗？郭父母来请讲啊，是有什么要提醒大家的来。师父是这样子啊，其实这最近一年呢、我有就是说我有一些朋友啦，就是他们在沙劳越，他们有一个新的一个，我不知道不可以说是投资什么样啦，你们有听过 Queen Pit 吗？没有啊，再解释一下啊。他这个东西是很奇怪的，他有跟一些商家合作，合作的模式就是说member 去那边买东西的话会有得到 50% 的折扣，就好像你去那种杂货店买哦，如果他是跟这个公司有那个合作的话，你买的东西他就是说 50% discount。你买米啊，买鱼啊，你买什么东西，你的是 price total 50% discount， 然后你所需要给的是你给 50% 是现金，然后你 50% 过后是怎么样去给呢？就是通过这个系统 去付钱，那你怎么去赚另外的你怎么付这另外 50% 的这个钱是这样子哦。这个公司是这样子说 OK， 你把钱放进我的 account OK，你一放进来的时候你比方说你放100块钱，他一天他会给你大概1% 的利息这样子，OK， 每一天哦，然后有时候他就有一些promotion 这样子说 OK 什么什么时候你放钱的时候你会得到 5% 6% 或者 有一些人突然间 7% 8% 所以你就是赚了那个，就是说你赚了那个利息，你的利息就在你的那个 account 那边。可是呢，你这个钱哦，就是说你放进去这100块的钱，你也可以提出来，你可以提出来，就是说进回你自己的 bank account。那么就是说，很多人都是很疯狂，就是在做着这件的东西。因为我放了100块钱进去，然后我下个礼拜我就可以进回我的 account 了，然后从这一个礼拜里，我又赚了一点点的利息。然后就很多人就很迷了啦，一直放钱，一直放钱，一直出钱，一直出钱。可是到目前为止没有事故 ，OK？ 他们那种呢合作的商家，有的就卖有的就好像我讲的那种杂货店啊，那种卖有一些比较大间的那种卖 plastic 的啊，什么形形色色都有了，搞到那种杂货店哦。如果你就是说，如果你没有跟这个Queen Pit 合作的话，你的那个生意真的是会受到影响。可是我就是不明白他的这一个的模式哦，他到底会，我的感觉本身就是说，他有点像一些 pyramid scheme 那样子，他哪一天倒闭根本就是不懂。对对对，同学，总之你要记得一样东西了 ，too good to be true 了。要记得，好，大体上我们有几个标准可以看得到的哈、
啊，第一就是你 EBF 啊，8000亿那么多，你他可以给你的利息一年呢、啊、也是6%罢了，而且他是锁着你的钱不给你拿出来的啊。那么呢，银行啊大概是多少？你要有个基准，所以这些一听知道是 too good to be true 了，一天罢了就1%，所以我通常一般是不大愿意相信的。那么同学像这些，如果是啊，你怀疑他有问题的话，有时候是啊，如果很早被别人举报的话，好，同学你可以查查这个 SEMAMU 了，好，啊 SEMAMU 这个东西哈，这个呢是政府啊，他定下来这个网页的 check scammer 的啊，这同学要留意这一个 checking 它。然后呢，一般上啊，这一些啊，就是就是利息那么高的就会有问题，要去检查，确保它有问题啊。像以前那个 NBI 也是嘛，哦，哇，大财团又卖房又卖物，现在还不是正式是 scammer 来，就快快跑掉。通常是一段期间他就完了这些哈啊，但是屡骗不鲜哈啊，有一些其实是看定它哦、会倒的，就是赶快进去，赶快捞一笔，后面的人等别人挡灾、有很多是这样子的心态的，大家一看就晓得。啊、所以同学一定要留意、这几个东西了、还有一般上、就是叫你、赶快赶快、不然会来不及的、通常、正规的投资是叫你慢慢来的，包括 income tax 啊什么都好啊，他会给你很充足的时间去做准备的，凡是给你很短时间你就要留意、检查检查再检查、同学、所以呢这所有的东西、就留意这几项东西、来加强你的正念，这样、就比较好。来，四七刚刚举手要讲什么？来，有请。没了，没了，没了哈。OK， 好的，好，这个就是这样了哈。所以国风要留意了，好啊。所以一般上这些东西就too good to be true 就对了的了。好，好，来，其他还有什么同学要分享的吗？相关有类似这些东西，好，有没有啊？好，师傅，好啊，来。我突然间想到有一个 case 啊，这个是我不懂，师傅有没有听过一个集团叫 Foundation Promotion 的啊？怎么样啊？啊，这个其实我本身是非常理智的啦，就是通常都不会理睬这些的。可是这个特别想要提的，就是因为他的投资方法是种植，就是说他跟你说啊，你投资，然后他们有一块地，然后有种了什么水果啊、榴莲啊之类。就听起来非常像一个正当的集团的投资来的，甚至他会 offer 你带你去看那一个种植啊之类的。那时候其实我有点相信他，后来因为他一直打电话来，所以而且他 offer 的是讲你是 VIP 会员，然后参加的话你可以拿到一个手表，可能有一些同学有听过了，就是拿到一个智能手表。那个是每个人拿到的，然后过后就又可以拿到 prize 中奖是一两 MCD 啊，这样很丰富的奖品就对了啦。可是你需要拿，应该是要拿一大笔钱出来吧。然后他也提供一餐，就是要月相约你去一个高级的酒店这样子的。可是为什么我会怀疑他，是因为我很不得空嘛，通常我听了就 OK 就放一边了，可是他一直打电话来，所以我才开始怀疑。后来因为我拒绝他，他还过了几个月还拼命的打电话来，给的理由是非常烂的，就是说哦，我们已经选了你，我没有办法跟我的老板交代啊之类的。所以那时候我已经开始怀疑了。可是要提的是，一般现在的人，尤其他的对象应该是那些他，我不懂他讲 check 啦，就是 check 到可能一些人有一些储蓄啊，是 certain 一些教育水准的人，所以他们会觉得哎，这个不错嘛，听起来好像正当的嘛，就是提一提了要注意一下。他利息大概给到多高哈？我忘了，很高的，也是应该是超过10多20%这样子的。一天还是一个月啊？他应该是长比较长期的，所以他听来非常像是投资，而且他会跟你讲说很多新加坡人过来投资啊，那个那个 foundation 是在柔佛啊之类这样子的。所以一般上这些是因为他的手法还蛮难辨认的，因为政府也会这样的，所以一般上我们去查他 bank negara， 然后再查 SSM 的注册，就通常这几个管道来去 verify 他了。因为同学如果你是正规的投资的话，比如说
好像 public bank 那些 unit trust 啊 trust fund 这样、哦啊、它就很正规，它会给你一个 prospectus， 然后它 under public bank 底下有 bank 里边的监管、啊、我们大马的监管系统蛮强的啦，所以同学你要以这些去奠定它、哦、千万不要就是说因为其他因为刚刚会跟你谈的那些、哦、有点模棱两可，因为有些正规也会给你抽奖，对不对？好 ，BSN 也给你抽奖这种之类、哦啊、所以同学就是 要有这些知识嘛，还有要有些 common sense， 要知道目前、啊哦、就是这些大团体啊 ，EBF 啊，银行可以给到多少啊？要听说 Warren Buffett 那么厉害，一年可以赚多少八千？没有这个 common sense，、啊、一旦有的话，你就容易判断了。好，这样子、哦、好，感谢同学，接下来我们再往下看、啊这个就是同学留意哈、哦、这个部分哦。好，然后呢同学一般上啊，可能你容易上当啊，一定是在几个情况底下。第一，你害怕，所以呢，一般上那种骗局就是在你害怕底下，先让你害怕，让你心落落乱啊，所以呢，就会你在那个情况底下，你就容易上当了。第二就是贪欲的情况底下，你也容易上当。第三，你在很迫切需要，你很需要贷款，然后你很需要钱的时候、啊、那些老千也可以来了、哦、来骗你。所以往往同学在你很需要这些东西的时候、哦、你要找正规的管道、哦啊、那时候也是你是最脆弱的时候，所以很多理智的人、啊、他都会上当，可能他也是刚好输给自己了，他出现这种情绪、啊、过后呢他就会滚进去这些情况底下了、哦、所以每个人都有缺点哦，所以同学你一定要尝试和封掉这些、哦、就是有足够的知识，平时要常打坐让自己给冷静，然后你对物欲的要求不要过高，然后呢就是你无时无刻你都是合法的、啊、税有缴到够啊，各方面你都做到够 啊你就比较他就比较不容易啊、哦、让你啊出现就是问题了，他就不容易搞到你的了。不过他们还是很厉害的，像我们主角中最大的缺点、啊、就是慈悲，有些也会在门口、啊、跟你募款的，他说、啊、我们有很紧急的个案、啊哦啊、马上要你捐钱这样、哦啊、在医院等着开刀，所以我们要有知识咯、啊、知识就知道、啊、你这个已经是老千，因为、啊、真正 urgent 的你怎么还会跑去私人医院呢，对不对先，然后在我门口募款呢，所以你要有知识去拆穿这些这样的人。好啊，不过很多可能都是一般一般的，我是觉得很多都是现在、哦、一般一般，它是真实的、啊、它也有正确的动机，但又一般动机不正确，然后它的方法又有一些真实不真实，多数的一般一般的些、啊、是你最容易困惑的、哦、好，来同学 next， 接下来呢就有请就是到新青金的部分了、哦、好，慧斌、来也讲什么东西、来可以先讲哈、啊，我想问一下，有一些好像那些捐款来说哈，有些是残障中心啊、老人院啊，实际上收到很多这些说捐款要求捐款的，但是我们也不确定是他到底是不是正确的，还是其他人就是欺骗式的，所以好像遇到这些问题呢，我们这心会想，哎呀，到底捐不捐呢？看到又好像很可怜这样。啊，是是啊，其实同学啊，现在啊，这些要 verify 不难，往往这一些啊，哦、你很怀疑是有问题的，都 verify 得到，就是真的有这个团体的。那现在其实比较流行就是这些团体哦，他们请一些比较年轻的人哦，来帮他们募款，然后他们抽佣了，他们可能抽4:6或者3:7这样。包括 UNICEF 也是才有采取这个制度，所以同学你要有心理准备，就是这个团体都是真实的，他们是真的需要钱的，这些都 verify 得到的，但是就是你捐10块可能4块钱、啊、是他们这些人拿了这样，然后呢那个团体、啊、他不找他们也不行，因为、啊、他没有那么强的团体，他没有办法维持得到，所以同学在于你自己本身可不可以接受、哦、你捐10块可能有3块4块已经是进入这些这样子的人的身上了，所以同学是这样，慧斌不能 verify 了、他可以给你资料先，你先 hold 着先、来你等我，我会自己上门、给我 bank account 那些你去 check 他、通常 check 得到的、通常网站一看真的是有拍到硬体的照片、然后有 bank account 都会很正规、有 under 注册都可以 check 得到的，在上网看评论、都知道都是正规的、但问题就是在于他的方法，这个罢了了。
慧萍难是难在这里了，好，你愿不愿意10块钱3块钱给他们这些这样子的年轻的很会做 sales 的人的手上罢了。好 OK， 好，来，接下来我们再看，好，来，接下来，就有请，就是景如读一读心清净呢，来，有请啊。心清净，心清净包含了两种定，即静行定与安止定。结三时见清净，见清净是依特相作用现起以静音，便是名色灭色第一二六章。结三时之助读说明，见清净因它协助人们清除永恒自我的且见而得其名。通过辨识所谓的人只是在因缘和合之下升起的名色法组合，在他们之内或背后并没有一个主宰的我存在，即会达到这阶段的清净。这阶段也名为名色分辨智，因为是依名色法的特相等分别他们。好，感谢，来，同学请先放重点了。下面还有啊，好，感谢，来，同学看一下哈，这个所谓的就是心清净就分两类，就是静行定跟安止定了。那么同学在静坐入门呢，我们就有提到啊，静行定跟安止定，基本上安止定啊，同学就是在初禅、二禅、三禅、四禅。还有四空定都是属于安止定了。那么静行定是有两类的，一类就是呢，你在还没有证得初禅之前的也叫静行定，那么第二初禅之前的就叫静行定。那这个静行定啊，其实要求哦 还蛮高下的哦。那么呢，就是同学还记得吗，在社论片作静行随顺种心啊，那边有出现一个静行的字，那一个阶段是属于静行定来的。来，给同学抄一抄啊，好。让同学有一点点准备了这个，以后就是如果你继续想有兴趣读社论的话，或许是可以有一些帮助啊。来，同学看这边看到吗？那这个呢是初次进入禅那的心路来的。好，就有请，就是好，请就是素莹，请开麦哈，跟师父一起对读哈，来，初次进入禅那的心路啊，初次进入禅那的心路，有分是，有分是，过去有分，过去有分，分波动，有分波动，分段，有分段，能转向。一门转向，偏作进行随顺种性，偏作进行随顺种性，安止定，安止定。好，来第二遍了，有分是，有分是。其他同学是关着麦来读哈，过去有分，有分波动，过去有分，有分波动，有分段，一门转向。一门转向，偏作进行随顺种性，偏作进行随顺种性，安止定，安止定。好，同学呢，当你在进入禅定的时候啊，我们的精神状态其实是看辨识得到的。这个每个刹那都是我们的心来的，它都是在生灭变化的哦。那么呢，当你在进到安止定的时候之前呢，需要经过这个阶段。这一个呢，就算是静行定来的，要求蛮高。来，同学可以画一画这个图了，作为以后准备读阿毗达摩的一些前行。那么呢，一些读过阿毗达摩的呢，可以的话，你关起来不看，看看可不可以自己给把它画出来。好，同学不用画的那么工整 ，A B C D 可以不用管它，就把这个图稍微画一画和标题就可以了。画好，请 Zoom 表态。
师傅，我想问一下，这个有分是之前和之后有分别的吗？啊，没有分别，只要你看到有分的名字出现的话，都是同一个东西来的啦。OK， 好，那怎么理解呢？你必须要读四阿毗达摩议论，从第一章还有第三章合起来才完全理解得到了。好 ，OK， 好，所以先一个认识先，同学哈。啊，景如问问题吗？跑了啦，哇，那么快哦，你们应该是 snapshot 啦，好。没有，师傅上次超过了的，师傅。啊，超过了啊，哦 ，OK 哦，好，超过了哦。啊，超过同学，好同学，你就重复多读几篇啊，可以背下来最好了，因为随时用得到的这一些哦。上这些社论呢、啊，又需要蛮多的熟练、哦、才好连贯的、哦、师傅，我想问一下，就每个人他的那个进入禅那的心路都会是一样的吗？都会跟着这个心路的过程？哎，是都一样的，都会一样的，都一样的，是的。他是像科学家是可以重复得到的哈。啊，话好多同学就尝试把它背下来了，好。我们过半就继续聊的了，好、啊、那么来不及慢的同学呢，你要习惯把它拍照过再慢慢抄写，或者是等、啊、录音、啊、好，过半了了，来同学可以就是看一看我们进下一个 part、啊、就是渐清净。好、啊，渐清净有这个相位现起足处。什么叫做相位现起足处、啊、同学我们举一个例子、啊、来同学看一看、啊、我们上社论、啊、对每个星星所会了解相位现起足处，就像啊，同学，你看到这个是 mouse 哦，这个是笔，对不对？好，好，来，陈玉兰，请问这两个东西你会搞错吗？哈，陈玉兰哈，不会。为什么你不会搞错嘞？哈，一个是笔，一个是 mouse， 它们的功用都不一样。啊，对，同学，第一个功用，同学，这个功用就是作用来的。除了这两个作用啊，你辨别得到这两个以外，还有什么东西你可以辨别得到而不会搞错啊？貌似用在电脑咯，笔是用来写字咯。不止，你看啊，形状啊，这两个有什么不同？形状啊，颜色，形状。对，形状就是这一个是这样的形状，对不对？啊，所以同学，这个就是像啊 ，characteristic 来的。嗯。作用不一样，好 ，OK， 就是位来的，相位现起哦。同学，那个相起是 manifestation， 这两个也是不大一样哈，从各个角度哦。所以相位现起足处，请问猫是什么东西做的哈？陈玉兰。来，外表看是 body， 里面它有一些电子的，一些电子的东西做了。那么这个原子笔啊，原子笔外面是也是发对，它里面的芯啊，笔芯是用墨水咯，用这个原子有墨水。对对对，这东西基本上啊，你们像陈玉兰这样是可以辨别得到那个东西的相位现起足处哈，你就知道那个东西的独特性。那么呢，我们在渐清净啊，会辨识名跟色，名是精神，色是物质。五蕴来讲呢，色是色蕴，名是受想行识了。好，那么你辨别得到呢，就可以了解得到。好，那么呢，这个渐清净什么功能？哈，同学，基本上渐清净呢，主要是要破除我的一个错觉了。因为呢，同学啊，你看呐，哈，我们怎么样可以说可以啊？通过破除我这个错觉，哈，看一看了，哈。好啊，这一边就啊，有请一下论情，哈。来，论情师傅问你一下哈，比方是说哈，这是一支笔，对不对 ？OK， 好，好啊，请问这个笔呀、啊、哈，它是由什么东西组成的？硬吗？
定啊。看，因为你是做画图的哈，就说建筑物好，当然，比如说这个二地是个建筑物，或者你家是个建筑物，请问呢、啊，这个建筑物你会称它为家，对不对？为什么这个建筑物称为家 ？House 有一些建筑会称为 shop lot， 什么缘故哈、啊？因为它的design不一样啊。design的是不一样，对不对？对。大概就是有什么不同呢？基本有那个不同，称为 house 称为 shop lot 啊。家来讲呢，它会有客厅、厨房、socket、switches 那些咯。如果说 shop 来讲，它只是普通的 aircon、switches 啊、power point 啊，只是这样比较普通，或者会有一个 renovation for 那些房间这样。所以简单来讲，就是我们从客厅就辨别得到这个是不是家来的哈、哦，因为 shop 是没有客厅对吗？是简单来讲。对对对，好的，来，那么比如说这个家这样子、哦、那么这个家、哦、它是由什么东西组成的？站在你们建筑学的立场，家、嗯，比如说屋顶，屋顶啊，屋顶啊，它的 slab 啊，它的cement 啊 ，concrete 这样咯。cement concrete 就是地板还有柱子、哦、意思是、啊、对，如果说你把屋顶拆掉，把柱子拿掉，把地板拿掉，它这个家的架构就没有掉了，对不对？啊，对对对。好，那么就是论斤基本上啊，你对于这屋顶啊、地板啊、柱子，你会不会搞错的嘞？哈，不会啊。当然不会嘛，因为他们也是特征、啊，对不对？是不是？好，啊、对。你把它分析清楚，你把它解开掉了，那么那个家就不存在了啦，对不对？是这样讲？啊，是啊，是啊。是的，是的。对，同学啊，这个渐清净啊，也是 exactly 是这样的。来，我们看一看了、啊、哈。所以啊，所谓的渐清净哦，你看一下，同学。所以啊，大体上来讲啊，哈啊，如果是啊，你看啊，同学哈啊，像这个这样哈啊，你看他说啊，我们这个我是因缘和合的，这个我呢是由名色法组成，名色法就是色受想行识。所以呢，你把这个色受想行识啊，把它分解掉，就像刚刚论经哦，分解、啊、我们这个家将分解之后，那个物质就不存在了了。那么你五蕴分解之后啊，这个我就不存在了，可以理解吗？所以呢，这个就是渐清净的定义了哈。啊，为什么会叫做渐清净呢？就是要清净你我的邪见啊。所以为什么叫渐清净？这个渐是 view 来的，因为我们每一个人哈、哦。都有一个真实的我存在，就像一个真实的物质这样，其实没有一个真实的物质的，你把它分解掉，它就不存在了啦。所以同学可以理解得到吗？啊，所以呢，这个你有一个真实的我存在，也好像没有一个真实的房子存在这样、啊、不过它有更多的内容啊，要去解剖它、哦、这个要读到社论佛教心理学的第一章，你才可以第一章跟第二章才可以建立起来对它的认知这样了。好，然后呢，过后呢，就是到度疑清净的部分。来，度疑清净，请玉娇读一读啦。啊，玉娇有在吗？玉娇，请读一读哈、哦。师父，三十一度疑清净，度疑清净是便是那些名色的诸缘。借三十亿之助都说法，度疑清净是因为他去除对过去、现在、未来三十名色法的诸缘之迷惑而得其名。通过缘起之知，禅修者便是现在的名色组合，并不是无端端地升起，也不是万能之神所造，或因灵魂而有。而是因为过去世的无明爱取行与业而生起，他也应用相同的法则，便是过去与未来的诸缘。这阶段也名为缘色受知。好，同学请画重点了。
好，来同学看一看，同学给高抬贵手了。好，谈到这个度仪清净的时候呢，首先呢，我们一定要先来到看一看这个图表。来，同学看一下这个图表哈。OK， 好，好，然后呢，有请啊，就是OK。看一下先嘛，找找同学哈，找谁好哈？来，有请，就是妙长哈，来妙长，请你看看这个图哈。好，妙长这个图呢，你看到啊，它是有几世啊，在这边啊，妙长啊。三，其实三世。对，这个是过去式、现在式、未来式哈。所以同学杜仪清净讲啊。度什么疑呢？就是三世的疑惑这样子哈。好，来，妙长你看一下啊，这个是过去式对不对？好，啊，过去式有什么东西呢？无名和行。对，那么无名跟行是我们的过去式，然后造成我们今生的现在果的事而产生。同学，这个事啊，就是我们今生的果报来的。好，那么呢？这个是说明就是啊，你今生果报出现是不是同学第一啊、哦、你不是无端端的啊，你是由过去的无名跟行，然后呢还有爱啊跟无名跟爱啊跟取跟有，而让你今生可以投身得到。但是啊、哦、在外道里面有一些外道会认为就是你的产生是无端端的，没有原因的，这是第一种外道。第二种外道是认为就是说你的这个产生是由神创造的，但是我们不认为是神创造，我们也不认为无端端，我们认为是有因有缘，过去的无明跟行而造成今生的我。那么同样的，今生的我是就通过、啊、不断的制造啊这个爱取有啊现在的因，就会有来世的神了、啊、所以我们是属于缘起论来的。所以呢，我们呢、啊、就是因为有这个过去、现在、未来三世的想法的缘故，我们的业报观、我们的修行观都架构在这个理论之上。OK， 好，好啊。所以呢，这个就是啊，我们在这个理论所讲的，看到吗？破除三世的迷惑。所以度疑啊，度是超越，超越什么疑呢？三世的疑惑。所以呢，我们不是无端端，也不是由神创造，而我们是由无名爱取有的业而产生。好，同学可以在旁边画一画这个图了。好，那么呢，不用画的那么工整，只要有过去、现在、未来，然后呢，大概有自己的名字就行了的了。好，那么呢，我想问一下那个箭头的那些是什么意思？啊，可以通通不用管先，因为管得来，有些同学是刚初学，会更复杂。那么呢，对于其他你收的同学是，你可以看看不堪可不可以把它图画出，只要有过去、现在、未来就行了的了。好，好了，可以 zoom 表态了。好，其他那种箭头什么之类都等到啊真正上社论的时候再来讲了。好了，可以zoom表态了。好，好，已经好了的同学呢，其实啊，同学我们已经下课了的，师父要你做一件事情。好，那同学就是呢，你把讲义关着，把眼睛关着，用三分钟时间去 recall 一下今天的课上了什么东西。那么你出来的印象啊，好，可能是图像比较记得，可能是文字比较记得，那可能你的观念呢是一般一般，含糊不清。当然含糊不清的话，你可以翻回讲义来再读一读。
那么呢，如果你头脑出现的是一条条 facts， 今天学了什么东西，一二三四五可以罗列出来，那是最理想的状态。那么呢，它不能够完全出来的话呢，你就可以去通过再翻读和给它 清楚把它架构出来。好，同学你可以开始了，把眼睛关起来，开始进行回忆，三分钟。